關鍵旅遊獨家呈現神州見真純玩，想你所想。想沉浸式舒適遊玩江南，市面好多團又趕又有購物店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神州見華東純玩團，季節限定瘦西湖賞花，仲保證入住2026年全新開業嘅國際5星南太湖洲際酒店。香港直航往返勁方便啊！一次玩勻揚州、無錫、湖州、杭州、上海5大江南名勝，季節限定王牌景點瘦西湖，春夏可以賞荷花，秋冬賞菊花，一年四季都有獨特嘅花海風光。一次集齊經典名景：無錫水府城、江南小故宮、南秦千年水鄉、杭州西湖、上海外灘，保證入住湖州5星南太湖洲際酒店，全新開業嘅地標級住宿酒店，坐擁一線湖景，深度體驗江南嘅傳統工藝，親身體驗蠶絲抽絲手藝，每個人仲會贈送絲巾做手信㗎。全程安排多款地道江南風味宴，食盡當地特色，全程入住國際品牌酒店，真純玩唔需要聽課。想舒適探盡江南嘅湖光山色，快啲打嚟關鍵旅遊查詢同報名啦！旅遊嘅關鍵全實現。